古书中的剧毒之物，长睫毛的鱼有毒，会眨眼的鱼有毒，肚子里生白珠的鱼有毒，两只眼睛不一样的鱼有毒，鳞片连在一起的鱼有毒，长白鳍的鱼有毒，肚子上有单子的鱼有毒，白色眼睛的鳖有毒，肚子上有五字或补字的鳖有毒，肚子上长毛的蟹有毒，尾巴分叉的兽有毒，长豹纹的鹿有毒，心脏开孔的羊有毒，五月后腿生夜眼的马有毒，直立行走的狗有毒，尾巴马鞍下的肉有毒，四倍冰冰的鸟有毒，白眼的鸭子有毒，长了四个锯的鸟有毒，有八字斑纹的蛋有毒，四星沸腾的井水有毒，不能当你人饮的酒有毒。大人，这些就是古籍中不为人知的剧毒之物，无色无味，极难防范，大自然的馈赠。英翠色体，关公子，我也想写个志怪小说，就叫一个鱼米之乡的八尺男孩探索五彩世界，简称一米八五。你感兴趣就好。我敢个嘚儿啊！之前我主动当舔狗，可你段家父子对我一眼也不瞅，从此后尔等不死，我怒气难休，只恨长安双臂太扎手，管长伞鹤顶红，难进你左右。谁知今日缉毒的总账到我手，待我找来豹纹的鹿来直。实力的狗去你家厨房，换日拔天头，保你阖家大小一命休，我才报此仇，害莫！公子，这茶是谁泡的？一直是玉壶。李大人。